江苏南京的佛余问，谭鸾大师说五念门是不是那个时代的修行标准，就像善导大师说的五种正行一样呢？这个谭鸾大师啊，要改为天青菩萨哈，因为五念门的原创是天青菩萨。答案是那个时代的修行标准，这第一句。第二句，不仅是那个时代的修行标准，也是现在乃至未来的标准，贯彻古今的。像往生论，像谭鸾大师往生论著，像善导大师观经书，不可以局限于说就是唐朝的，就是北魏的啊，就是古印度的，不是的。观佛本愿力，欲悟空过者，能令速满足功德大报，还是贯穿于未来的啊。所以是那个他们当时代的修行标准，净土的标准，也是现在。这个五念门里边啊，大致分为两个部分，就是安心和起行。第三作愿门，第五回向门，都属于安心的。作愿门呢，是自己愿意得利益，愿往生；回向门是愿意利他，愿他也往生。他这个属于安心的。另外呢，礼拜门、称赞门和观察门属于起行。这个起行当中呢，礼拜是初步的，初步的信仰意识，所以微生彼国异故啊，为了往生阿弥陀佛净土。那么称赞门和观察门呢，就是两种正修行。称赞门就是以念佛三昧为宗，就是一项专念；观察门呢，就是观佛三昧为宗。观佛三昧为宗的目的呢，最后结归还是一项专念。为什么？起观生性啊，修这个观是升起呢对弥陀救度的决定信心，念佛往生。所以这个五念门跟善导大师讲的五种正行是一样的。不过善导大师五种正行呢，他的安心门是在三心里边的解释，至诚心、身心、回向发愿心。那回向发愿心显然就是作愿门啊、回向门啊。其他五种正行呢，属于起行的范围啊，这个都是一样的。其中呢，就说了两种三昧：观佛三昧和念佛三昧。所以五种正行，我曾经有一篇叫做五正行叩问。这五种正行，你仔细看它的言语表达非常的微妙，还是看一下。因为我讲过，这是在建成佛学院讲的，可能很多人都没有听。653页。言正行者，专一往生经行行者，是名正行，何者是也？一心专读诵此观经、弥陀经、无量寿经等，一心专注思想观察意念彼国二宝庄严。你看我们这两句啊，他就直接就来说一心专，后边这三个怎么样呢？他加一个若字，若理即一心专理彼佛，若口称即一心专称彼佛，若赞叹供养即一心专赞叹供养。为什么前面两个不加若，后面两个加若呢？后面三个加若呢？这个若就是可以也可以不做，对不对？若嘛本来就是语气比较淡化的。那么礼拜我们就不说了吧，这个口称是镇定之业，他怎么也加一个若呢？反而输给了读诵和观察了呢？这个你都要思维啊，这是一个问题。好，我们再往下读。又就此正中复有二种，一者一心专念弥陀名号，行住坐卧不问时节久近，念念不舍者，是名正定之业，顺彼佛愿故。若以礼诵等即名为住业。这又来一个若，这里有两个问。第一个，有一者没有二者，复有二种，应该说一者一心专念弥陀名号，二者若以礼诵等，对不对？二者他不要。另外呢，这里的若又换了，前面礼拜是若，现在这里呢，若以礼诵等，礼是礼拜，诵就是读诵，那读诵就加一
这个等等什么呢？等观察，等赞叹供养。就说除了一心专念弥陀名号这个第四没有弱之外，其他四个都是弱的，这个都要去考虑。这个里面都有很多的道道啊，先把答案告诉大家，以后你们再说。这五种阵型当中，其实是包含了两种三昧，前面两种是观佛三昧比宗，就前面这两种一心专读诵、一心专观察，这是观佛三昧比宗。先讲五种阵型的时候，是以观佛三昧比宗的，后面把五种阵型归纳为两种，就是镇定业和住业的时候，是要突出念佛三昧比宗的。所以五种阵型前面因为观佛三昧比宗，所以这两个呢，一心专读诵、一心专观察，它就没有加弱。后边这三个呢，讲到观佛三昧比宗的时候，即使是口称名号，它也附属于观佛三昧，所以后面就加了呢弱字。那为什么这么解释呢？你看它这个标的经典啊，次序都不一样。一心专读诵此观经弥陀经无量寿经，观经摆的第一，他没把无量寿经摆第一。正月祖师解释经文教义一般的是这样的次第，就是说先是就文面的意思来解释，接下来再解释它真实的意思，就先解释浅的，后面把真实的本意的拿出来。那么既然解释观经，当然是先就观经本身的大家都看得明白这一方面来解释，所以把观经摆在第一，然后呢把观佛三昧说在前面，这个诸师都能看得出来的。但这个呢是以往之意，还有再往之意，就是更深层次的含义，这个上下大师在后面就要说出来。又就是正中复有二种，这就不一样了。所以只讲一者是显示它的唯一性，没有二者跟它并齐的，二者就略掉了，只有唯一的讲一者，它不是说随便略掉了漏掉了，不是的，只有一个一者。然后后面呢就很更轻了更淡了，若以礼诵等，虽然四种简单就把它略掉了啊，就是用一个等字，他的语气非常的轻微，即名为住业。所以善导大师这个观经书啊，一字一句不可加减，不可以那么随便的看。那么这个呢，我在五阵行门扣问里边有比较详细的解释啊，有一个多小时以上的解释。下面呢还是师父光来问啊。他师父十三讲当中说到禅密境的入手方便不同，禅从法入，密从僧入，境呢直接从佛入。当然这是我的说法哈，没有什么祖师传承的，首先说明清楚，这是我们观察。因为佛法僧三者三宝是一体，但是呢各有侧重不同，如果观察的话，净土门直接从佛来啊，这个净土宗密宗呢它强调上师啊，从僧入。其他的特别像禅说佛来佛斩，魔来魔斩，他哪从佛来入呢？他直接从这个心法来入。然后那个天台他也从法入，但不过他从这个一心三观啊，从教理这一方面而已。所以呢他是有不同入手点。那他问的问题什么呢？虽然净土法门直接从佛入，但是也离不开善知识。如果以密来比较，密宗呢是善知识如佛。他这个比如遇到跨栏，修行者呢先要有能力通过这套跨栏，才能迈向下一个目标。就说他就认为说我们凡夫啊，要是把善知识看为佛，这个还是不太容易的。我们都愿意看人家毛病。再说我世事如佛，世事如佛，哎，师父怎么偷吃肉？我世事如佛，世事如佛，哎，师父怎么没发脾气？他怎么不慈悲？哎，不行不行，我不能这样想师父，他一定像佛一样。其实我们都没有那么闲善的心，你不挑佛就是观过不观功，观时不观德，这是凡夫的这个臭毛病臭脾气。说你真的要视师如佛，你肯定就成就了，就这一关你过了你就不得了，是不容易的。同时师也是不容易的。那么
所以他特别强调亲近的传承，他不能说自己就是像佛一样啊，这种他也不是这样说的，他是说是讲这个传承的力量和功德作用。你世事如佛，即使你师父是一个大笨蛋，你也能得到全部功德利益。你能把它视成佛，你能把这个桌子看成佛，你就够了。你就桌子它当然就是佛法性啊，是相身呢、啊、就怕你没那两下子，对吧？所以它是难行道。净土门的善知识呢，他说如路两边的护栏是来保护成全行者的。应该说善知识啊都有保护成全作者行者的用意和功能。那么净土的善知识跟圣道法门的善知识不同在哪里呢？圣道法门的善知识它是要发表这样一个信息，我有修行，修行戒定慧，你们就像我一样来修行，他也确实要有这样的德，他才能称为善知识，共同向佛来学习，你们跟着我吧，我们向佛这样学戒定慧，然后六度万恨，这个就难行道了。那么净土门的善知识说明什么呢？我是没有修行，罪恶生死凡夫，你们跟我一道共同靠阿弥陀佛，那这个就成一行道了。所以净土门的善知识不会显示自己会有修行的。像善导大师念声佛出一道光，他也不是说我也有修行啊，他叫你修行我们就坑死了，那只有你能修我们完蛋了，那就不是净土门了。他说我也没有修行，我也是罪恶生死凡夫，旷劫以来常末常流转，无有出离之缘，跟你一样。哎呀，跟我一样，那我们就觉得叫同事社，这就可以了。那打个比喻，净土门的善知识都把自己呢是病人，说我也是得这么重病，我被哪一个药医生医好了，你我喊你去介绍你去。那圣道门法门的善知识不一样啊，他说我就是医生，我给你开方。净土法门的医生只有一个阿弥陀佛，开的方也一个，那么阿弥陀佛，这一方打遍天下。哎呀，这个阿弥陀佛做医生的这太灵光了，他的开方太简单了，来什么病号一把脉，不用把开六字名号方。怎么服用？上至一心，下至十生。你有多大量，你就服多大量，都可以。所以这个时候啊，就想到像那个禅宗的那个小和尚，他师父在家里没事就一直禅，师父走了，客人来问他也是一直禅。那也是这样，我们也一样。阿弥陀佛开方了，病人来了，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开方拿走。现在阿弥陀佛靠旁边了，哎，我来坐诊。众生来了，也开个方，南无阿弥陀佛，拿走。不过这个小和尚一指禅，给他师父一刀把他指头给断了。那我们开这个方是准的，没问题啊！你只要开，闭着眼睛开，来了，南无阿弥陀佛，拿走。阿弥陀佛一看，哎，这小子还不错，你也会开方了啊！不会给你一个，不会把你一刀把你指头砍的。那个圣道门就是难，你想学，指头给搞断了。净土门你这样学，佛还表扬你说开得不错，开挺好，没有加别的料。所以善知识呢，它就是一个示范而已。圣道法门示范怎样来修行，净土法门示范怎样不修行，不会修行。这个当然讲不会修行也不是示范的，本来就这样的家伙，就是怎样靠倒阿弥陀佛啊，两种深信。善知识是成佛的全部因缘，弟子对这里的善知识概念比较模糊，是指随缘教令念佛的善知识，还是指依止善知识？这两个都有哈。人家随缘教我们念佛，我们要依止，这个才能成为全因缘。法门的时候还有善知识吗？有啊，法门的时候圣道法门的善知识就没有了。当来之事，经道灭尽嘛，对不对？连经也没有了，什么讲戒律，戒律的时候戒本都没有了，你怎么讲？你讲打坐参禅，经道灭尽，佛法僧相都没有，没有了。那么净土门还有善知识，为什么？因为净土门的善知识是很容易当的。你就说我大笨蛋、大傻瓜、堕落地狱，但是我念佛往生了。甚至你不要说，你念佛往生，人家跟着就学了。为什么？因为这是求生的本能。他一看，哎呀，这家伙他跟我差不多，他怎么就往生了？他能行我也行。哎，你不要讲话，他来学你了，这就是榜样。
这样就可以。所以不用教，不带教他就自然跟着慧论学。就像吃饭一样，大家都饿得要死了，你搞了一碗饭吃了以后，旁边人还要教吗？你会吃饭，别人不会啊。你只要饭拿来，你会吃，他也会吃的。这六字名号就是饭，到了末法时代都是大饥荒年，你能吃这饱这口饭吃饱了，旁边人不会吃啊。这个你不要操心，他不会吃饭，还爱教。山东济宁的鸿雁问：为什么天津菩萨说归命外光如来，而不说归命阿弥陀佛呢？你们怎么回答？当然可以讲归命阿弥陀佛，他为什么没这么讲？大家看圣教集的236页倒数第三行，这是一个问题啊。我们天天念南无阿弥陀佛归命阿弥陀佛，他怎么搞一个归命无碍光如来？天经菩萨经言，尽十方无碍光如来，即是一彼如来名，如彼如来光明智相赞叹，故知此句是赞叹文。当然念南无阿弥陀佛也是赞叹，不过这个比较略，比较了笼统。因为天经菩萨赞叹文第二是说称彼如来名，如彼如来光明智相，如彼如来名，如彼名义欲如实修行相应故。所以呢，他是为了显示彼阿弥陀如来的名有什么义，有什么光明智相，把它呢直接的表达出来。他的名义就是无碍光明智相，就是无碍光如来，尽十方无碍光如来。所以呢，他就说我一心归命，尽十方无碍光如来，这里边有解释的成分在当中，让他更加的呢明了化，也跟赞叹文相应啊，就这么这样。